好的。你咧叫咩啦？嘿啦，咧遗传咧细好用的啦。这个是啥物？哦，遐就是家人的迄个彩虹屋，哦，真水吼。以后要做九七桥啊，你行啊，像来九七九弯路啊。冰哥的炮台啦，炮汤啦，哎呀，反正就是冰爷啦。咱即马入来，这就是叫做台北家人，啊，什么所在？和平岛公园。家人哦，别讲。来啦。哎，风景水吼。看嘛，啊，山顶还有水哦，水吧，哇，这水的啊，哎，杨婷，啊，啊，伊个迄个到虾米岛？嘿，迄个啥？基隆鱼，或者鸡人鱼。那个亲像吼，伫桌顶迄种的吼，爱一盘一盘安尼，迄地卡路安尼，地卡裤安尼啊，吼，有型哦。来哦，来。对啊，这岩石哦，爱一块一块，爱切啊，像一块一块，像豆豆角啊。是这边的最重要的地标，重要的 logo， 还叫做番字洞，番石榴的番，写字的字，番字洞。这个番字洞指的番字是指什么呢？指那个荷兰人啊，荷兰人写的那个荷兰文啊，叫做番字。这个番字呢，洞呢，在西元1642年的时候呢，荷兰人呢来的时候呢，他们就把那个台湾的西班牙人呢给赶走了，
整个台湾岛就荷兰人的天下，对不对？那荷兰人呢，一直到1661年啊，郑成功啊，从金门的廖罗湾啊发兵，啊，拿25000的水师啊，啊，200多艘的那个船啊，来攻打那个荷兰人，进入安平古堡，从鹿耳门那边登陆啊，把荷兰人打败了，荷兰人投降，一部分的荷兰人呢跑到北部来了，他不肯离开台湾岛。哦，他呢在台湾住得很习惯，很爱台湾，所以呢，他们就有20-30个人就躲在那个洞里面呢，生活了2-3年。真正的在那边住了2-3年，他们为什么住在那边？希望说将来有一天呢，东山再起。行行，哦，啊，那生水有好无？听啦，你毛那个叫声来呢？新如来了的，直接拍摄，啊，类似啦，类似啦。